柳家千金姐妹同时看上了我和弟弟。大姐柳如烟豪掷千万，让全城看她向我求婚。妹妹柳如雨对弟弟百依百顺，连她咳嗽一声都紧张不已。可他们共同的白月光回国后，一切都变了。我高烧卧床她不管，却推掉千万合同陪她看擦伤。弟弟手指受伤，柳如雨丢下一句自己去看，就匆匆跑去陪白月光，一夜未归。直到我和弟弟车祸住院，两姐妹才匆匆赶来，却不是为了我和我弟弟，而是想利用我们的心脏和眼角膜去救治他们的白月光。我和弟弟彻底心死，原来我和弟弟从来都只是他们白月光的垫脚石。医院内，医生不解地问向柳家两姐妹：你们既然不喜欢他们，那为什么还要嫁呢？因为王林出国读书了，恰好江晨长得合我胃口，还干净，我给他婚姻，他陪我睡，公平得很嘛。而且一场婚姻就能套个免费的男保姆，简直不要太划算。原本我以为是爱够了才结婚，没想到这些都是他们权衡利弊的结果。人工心脏传来一阵麻木的痛，我费力的喘气，可心脏的供血不足，让我呼吸声一下比一下重。哥，你怎么了？弟弟江心心急的下床想看看我的情况，却忘记自己已经看不见了，脚上缠上了繁琐的电线，直接将医疗器械全都带倒在地，恰好砸中他的手指。弟弟凄厉的痛喊，巨大的声响吸引了柳如烟等人的注意。他们刚想进来，一个小护士跑来说：王林先生醒了。柳如烟和柳如雨瞬间将我们抛之脑后，飞奔到王林的病房。我忍着身体的难受，扶起江心去找医生。他虚弱的靠在肩头，有气无力的说：哥，我废了，再也敲不成代码了。我强压下声音里的颤抖，平静道：不会的，哥会找人治好你。我和弟弟都是华国最顶尖的红客，知道手指的灵活度对我们有多重要，一刻都不能耽搁。我推开骨科医生的门，急迫道：医生，我弟手指断了。医生慢悠悠地看了我一眼，继续玩手机，一股怒火在我心中沸腾。我揪起他的白大褂，咬牙切齿。我说我弟手指断了。医生丝毫不慌，白了我一眼道：这家医院是柳小姐为王先生建的，我们只服务于他们，你又有什么重要性值得我们服务？我愣住了，这家医院明明是柳如烟送我的生日礼物。医生见我不相信，拿出一张营业执照，法人是我，而董事长却是王林，所以说一旦医院出了事，我要无偿为王林担责。柳如烟，为了给心爱的男人保驾护航，你真是下了一盘好棋。我强压下心底心酸，一口气冲到王林的病房，喊道：江心的手断了，他需要医生。柳如烟还没说话，柳如雨站出来狠狠瞪了我一眼：手断了找医生，找我们干什么？别这样，小雨，江先生撒谎应该是有原因的。病床上的王林像个易碎的瓷娃娃，无辜地睁着那双原属于我弟弟的眼睛道：他可能是不高兴你们和我走得太近，毕竟你们都是有家庭的人。说完这句话，他恰到好处地低下头，显得十分落寞。柳如烟心疼坏了，赶紧安抚住他，随后不悦地用力打了我的脸。拿自己弟弟做借口和病人争宠，你配得上吗？王林需要休息，你给我滚！保镖心领神会，将我粗暴地驱赶出去。喉间的血液和身上传来的剧痛让我眼眶泛酸。柳如烟有没有想过我也是病人，我也需要呵护？心里对他仅存的一点情谊也消失干净。我踉跄着下楼，扛起痛到脸色发白的弟弟，去到距离这10公里外的医院。艳阳高照，我的人工心脏承受不了这么大的运动负荷，卡顿的心跳声宣告这颗人工心脏即将崩溃。每走一步，我的五脏六腑都痛得挤压在一起。在昏迷的前一刻，我终于扛着江心走到了医院门口。等再次睁眼，江心正乖乖地坐在我床边，他手上已经包好了石膏。哥，我想尽快和柳如雨分开。我说了声好，拿出电话给柳如烟打去，可手机里突然弹出院长妈妈的短信：江晨，柳氏集团要推掉孤儿院的房子，院里的那些孩子要怎么办？血液在那一刻被冻住。在母亲死后，我和弟弟成了孤儿，柳如烟不可能不知道那里是我的家。得知柳如烟等人正在孤儿院的施工现场，我牵着江心飞快前往。几个巨大的推土机正围住孤儿院，一铲子下去，激起满天的灰尘。院长护住孩子们，瑟瑟发抖地躲在残垣断壁下。如烟、小雨，你看他们好像被吓傻了的鹌鹑，真的太有意思了。柳如烟勾起唇角，打开对讲机，让推土机师傅将最后一块墙壁也推倒。我冲上前，一把打掉对讲机，眼眶充血。柳如烟，你在干什么？他们都是我的家人。当初柳如烟为了追求我，还去孤儿院和这些小孩们吃饭，拉近距离。她亲昵地抱着这群孩子，语气坚定：以后我也是你的家人，不会再有人欺负你们。我怎么也没想到，最先朝我们亮起尖刀的居然是柳如烟。杀伐果断的柳如烟看向那群小孩，脸上难得浮现一丝犹豫之色。如烟，你不用帮我建工作室了，我自己可以努力。她将柳如烟轻轻推到我身边，眼含热泪：即便是累到胃出血也没关系的。柳如烟眼神立刻变得冰冷，直接将我推开，沉声道：继续拆。一瞬间，小孩的哭喊和砖块掉落的声音充斥我的耳蜗。突然，我的目光僵住了。后山上母亲的坟墓遭到破坏，她的部分遗物和泥土就这样被丢进臭烘烘的垃圾堆。滔天的怒火烧掉我的理智，我边哭边喊道：柳如烟，我恨你，我要和你离婚。柳如雨看向愣住的柳如烟，笑道：姐，你的御夫之术不行呀。她话音刚落，江心也轻声说：我也要离婚。柳如雨的脸立刻黑下去，她怒道：你个小瞎子凑什么热闹，离了我你还能活下去？最后孤儿院还是被拆了。柳如烟看到失魂落魄的我，轻咳一声道：你要是把刚才的气话收回，我可以重新帮他们找个住处。我沉默不语，用手指刨着土，将母亲的遗骸碎片埋下。柳如烟见自己被忽视，用脚踢开那些遗物，生气道：你摆弄这些干什么？让人不适啊。母亲的部分遗物瞬间散落，怎么也拼凑不回去。我抬起猩红的眼睛，嗓音平静到极致：这是我的妈妈。柳如烟僵住，可内心的骄傲不许她低头道歉，于是习惯性的骂我：你为什么不早说？整这么凄苦给谁看？真是晦气。
我扯起苦涩的笑，想起当初柳如烟连一句重话都不舍得对我说，她花费千万让天空下起玫瑰雨，全城的大屏都循环播放她向我求婚的画面，引得所有人羡慕。婚后她更是将我宠上天，无论工作多忙，她都会回来哄我睡觉。我说过好吃的菜，她立刻请专门的大厨回家做。柳如雨和弟弟的日子也过得美满甜蜜，还积极备孕。可自从王林回国，一切都变了。弟弟每天被要求5点起床，给柳如雨和王林准备早饭，而我发起高烧，打电话想要柳如烟回来看我，她却冷声道：江晨，我很忙，没空管你这点小事。但下一秒，王林发了一条朋友圈，只是擦破了一点小皮，某人就推了1000万合同陪我看医生。我认出那个某人就是柳如烟，因为这场病，我落下了时常咳嗽的毛病。柳如烟回家见到我这副模样，蹙起眉头。寒冬腊月，她直接将穿着单衣的我赶出去。我要给王林念睡眠故事，你一直咳个不停，真是吵死了。天冷，我的心更冷。原本专属于我的东西就这样落到了别人身上，但我又放不下这段刻骨铭心的爱念。我等他回心转意的那天，可等着等着，我就被他挖了心脏，成了毫无用处的弃偶，下葬了母亲。我将唯一的积蓄交给院长妈妈，里面只有5万块钱。等我2天，我会给你们一个新家。我和弟弟所有的积蓄都拿去开发人工智能软件 App， 还有2天就要发布，谁也不知道结果如何。我也在赌。院长妈妈眼含热泪的将我抱住，哽咽道：小陈，别太辛苦，妈妈和弟弟妹妹们一直在你身后。临近午饭，我听到柳如烟打算带王林回老宅吃饭，我拉着江心一起上车。既然柳如烟和柳如雨不愿签离婚协议，那这协议只能由岳母代劳。柳如烟瞥了我一眼，罕见的没让保镖将我们赶下车。车刚启动，柳如烟就让司机把窗户降下来。王林身体弱，不能长时间待在闭塞的空间里。我下意识的扣紧手心。当初我坐柳如烟的车，头晕得很，也想开窗，可她劈头盖脸的将我骂一顿。别给我矫情，车窗拉这么大，灰尘全跑进来了。柳如烟有底线，但为王林一想再想，沉浸在难过的情绪中，没注意车已经到了柳公馆门口。由于等得太久，菜都冷掉了。柳如雨像使唤狗一样推了弟弟一把。我们饿了，你去做饭。柳如烟瞧见我黢黑的脸色，想让妹妹别胡闹，可下一秒，王林高兴道：讨厌，我还没看过瞎子做饭呢。一声瞎子刺痛了弟弟的心，他难过的想把自己缩起来。我不能忍受别人伤害我弟弟，举起拳头要揍王林。柳如烟不客气的将热茶泼到我脸上。王林愿意吃你们做的饭是你们的福气，别不知好歹。我看向柳如烟，现在才发现她真的好陌生，但我要忍，不能忘了今天来的目的。半个小时后，柳如烟看着一大桌子菜，高兴的踮起脚想给我一个奖励吻，可我第一次躲开她的触碰，离开饭桌。柳如烟被我的反常行为弄得久久不能回神，这一切被王林看在眼里，他紧咬唇瓣，眼里划过一抹恶毒。我找到岳母，拿出2份离婚协议，我们想离婚，可柳如烟和柳如雨不同意。岳母看不上我和弟弟的出身，生怕我反悔，赶紧拿出2姐妹的印章给我盖上。我拿着协议出去，刚走到门口，就看见弟弟被柳如烟摁着，要将他的脸伸进滚烫的热油里。我心一下子跳到嗓子眼，赶紧推开柳如烟，怒吼道：你要干什么？柳如雨扶着浑身起红斑的王林抢先说：江心一直都知道王林哥对豆制品过敏，他居然还敢往甜汤里放豆浆。脸上被热油溅起几个水泡的弟弟疯狂摇头，眼泪从无神的眼睛里流出。哥，我不是我放的。此时王林突然开口：我也觉得不是江心做的，毕竟他胆子小不敢。说完，王林就怯怯地看了我一眼，其意思不言而喻。柳如烟冰冷的目光瞬间落在我身上，寒意漫进骨髓。我只不过是和王林走得近一点，你就这么记恨他？江晨，不能再放任你长歪。下一秒，我的后背传来一阵剧痛，保镖粗暴地教训了我一顿，胸口、手臂、大腿，全身都在痛。王林看着被打成死狗样的我，眼里流露出一股满意之色。我就知道这一切都是他自导自演，可我痛得连一句完整的话都说不出口。江心虽然看不见，但他听得见我痛苦的呻吟。不要打我哥。他伸出手想护住我，却被另一个保镖拽住。柳如烟轻声擦去我的眼泪，怜惜道：记住这个痛，下次别再犯浑了，不然我真的不要你了。眼前忽明忽暗，我彻底没了意识，昏睡了1天1夜。等再醒来，就身处陌生的旅馆，身上打着歪七扭八的绷带。手机突然弹出一条消息：恭喜江先生，您的软件一经上市，超过100万人网友注册，请您明晚来展会领奖。我激动地跳起来，抱着睡得迷糊的弟弟又哭又笑。终于赌赢了。A 城最奢华的场馆里，柳如雨眨着星星眼地看向王林：王林哥，你真是太厉害了，刚开发的软件居然就有10万人使用。一般般了，听说展会里有款 APP 超300万人注册，直接拿了金奖。说完，王林看向柳如烟，这一整天他都不在状态，频繁地看手机，似乎在等某人的电话。突然，柳如烟的眼睛发亮，王林顺着他的目光看去，落在江家2兄弟身上。我和弟弟正说着话，柳如雨拦在我面前：江晨，这里不是你们该来的地方，我们是来领奖的。柳如雨仿佛听到了天大的笑话，王林哥都没拿奖，就凭你们2个弱鸡。话音刚落，主办方惶恐地小跑到我身边：江先生，现在轮到你们领奖了，请随我来。在柳如烟等人震惊的目光中，我和弟弟捧起那枚金奖。王林愤恨地看着这一切，后槽牙都要磨碎了。柳如烟和柳如雨则呆呆地看着在台上发光的我，眼里闪过别样的情绪。面对无数个闪光灯，有记者问道：江先生，你们兄弟俩这么优秀，请问是单身吗？我看了一眼眼含戚意的柳如烟和柳如雨，斩钉截铁道：单身，和弟弟都是单身。柳如烟诧异地看着我，眼底流露出伤心和愤怒。我牵着江心下台，柳如烟拦住我质问道：你为什么撒谎？我是你的正牌妻子。我盯着她的眼睛，一字一句说：有挖人心肝的妻子吗？柳如烟，你是怎么如此心安理得的？柳如烟慌了一瞬，找不说：王林那时已经危在旦夕了，你的身体比王林好，当然需要你牺牲一下啊，更何况那个人工心脏全都是用的国外进口材料。我被气笑了。你的意思是我还该感谢你？
见我的脸色越来越糟糕，柳如烟抿了抿唇，做好一回心理建设才低头。好啦，那件事是我做错了，应该先问你的意见，我道歉。那你是不是也要向我道歉？你明明不是单身。我面无表情地从口袋里拿出一份离婚证。我们已经离婚了，所以我是货真价实的单身。柳如烟不可置信，声音带着丝丝颤抖。我什么时候和你离婚了？你妈妈替你签的，我们从此再无任何关系。一旁的柳如雨不由得笑出声，她挽住江心的胳膊，亲昵道：江心，你可别学你哥。自从在台上看到这个傻小子的另一面，她似乎就有些动心了。江心不语，只是一味地掏出结婚证。柳如雨犹如被雷劈了，愣在原地。她怎么也想不到对她言听计从的男人会先提出分手。为什么？你不喜欢我，你在意的只有的王林，那我也没必要在你身边浪费时间。这是江心一口气说过最长的话，显然已经在心里说过成千上万遍。柳如烟见自己的妹妹的也被离婚，心里竟有些好受。一直被忽视的王林，看着两姐妹对江家兄弟的情谊，居然超出她想象的深，一股浓浓的嫉妒涌上心头。她绝对不许别人跳到自己头上。她扑通一下跪在我面前，眼泪朦胧。江晨是我不该和如烟走得那么近，我给你磕头，你别再怪他了。我不想你们因为我而吵架。我被王林能屈能伸的精神给惊呆了。毫不意外，柳如烟见到王林这么卑微，瞬间心疼起来。她朝我怒吼：江晨，你有必要这么折辱王林吗？我不想辩解，因为说什么他都不会听。我牵起江心打算离开，柳如烟嘶吼道：除了我，你还能找到什么好女人？我劝你快点给王林道歉，不然我不会原谅你。我不予理会，正要抬脚时，人群里传出一阵喧闹。我天，白影后居然被请来参加展会了！哎，这优越的骨相，我要被美晕了！快看快看，他居然朝这走来了！人潮立刻变得拥挤，我被挤得头晕眼花。突然，我感觉身边的声音都消失了，抬起头，一张熠熠生辉的脸出现在我面前。江晨先生，久仰大名，请问我能和你一起吃晚饭吗？白宁冰朝我伸出手，清冷的白炽灯下，他的手腕格外纤细白净，众人都被惊呆了，纷纷打听我是谁。听说我是今天的金奖得主时，他们酸溜溜地说：那勉强能配上我女神的一根手指头吧。听到这话的柳如烟心底的醋意排山倒海般袭来，她在心底默念我能拒绝白宁冰，可惜要让她失望了。我握上白宁冰的手，轻笑道：我的荣幸。我带着弟弟就这么和白宁冰离开。此时柳如烟才意识到，江晨的好不止她一个人能看到。出了展会，江心率先扬起笑容：宁冰姐，我听声音就知道是你。白宁冰踮起脚揉了揉江心的头，哇，8年不见，我们家江星也是长高了呢。随后白宁冰转头看我，耳尖染上一抹粉红。江晨哥也还是和小时候一样优秀。白宁冰和我们是一个福利院的，那时候的他瘦得像豆芽菜，一点也看不出以后的绝代风姿。小孩长身体，我经常省出口粮给他们补身体。小白宁冰和小江星就追在我身后喊哥哥。后来白宁冰长到12岁，被国外夫妻领养。他离开的那天，抱着我们哭了好久。后来再听到白宁冰的消息，他已经成了风光无限的3金影后，我们之间的距离已经是天堑。白宁冰看向眼球一动不动的江星，疑惑道：咦，小星你的眼睛。我给他说了柳家两姐妹的事，白宁冰气得眼眶发红，声音提高了好几个度。他们居然敢这么对你们，看我不给他们的教训。我赶紧将他拦住，他现在处于事业上升期，还是不要惹麻烦。我将白宁冰带回我和弟弟租的家，虽然不大，但十分温馨。我炒了家常菜，大家围在一起讲述童年的趣事，热热闹闹。我看着面前相互打闹的两人，心里涌上一股热流。人生的幸福不就是由这样的小瞬间组成？我对现在的生活很满足，没有再担心柳如烟几时回来，她心里是否还有我。无爱一身轻，江心难得高兴，一不小心喝醉了。我将她扶进房间，看着她眼睛上细小的疤痕，胸腔里漫起无尽的酸楚。我这个哥哥没有照顾好她，我和弟弟也有机会被领养，但对方家庭只想要一个，我放不下弟弟，他是我血浓于水的亲人。突然，客厅里我的手机响起，我跑过去，白宁冰已经接起电话。你问我是谁不重要。白宁冰的声音带着一丝火药味。寂静的黑夜，我听清对面的人是柳如烟。你是白宁冰，你为什么会在我老公身边？你们在干什么？柳如烟一口气问了好几个问题，显得急迫着急。白宁冰嘴角勾起邪恶的笑，故作暧昧道：江晨哥去洗澡了，我们等会有事情要忙，你明天再打来吧。说完，他毫不留情地挂断电话。我无奈的扶额，白宁冰还是记忆里的小坏蛋。好了，已经很晚了，我送你吧。做完坏事的白宁冰像个乖宝宝，不停地点头。我转过身拿钥匙时，白宁冰的眼神已经变了。他越想越气，这件事不能这么算了，起码孤儿院这件事不能这么算了。几天后，白影后接受了家乡的采访，首次爆出自己孤儿的出身。她在采访里谈到：我原本想给孤儿院捐点东西，贡献我微薄的力量，可孤儿院却被拆了，那里的小孩却被地产商赶了出去。看着他们一个个的无措的眼神，我真的好伤心。瞬间，这件事就被报上了热搜。网友拔出这家无良公司是柳氏集团，拆掉孤儿院也是为了给新欢建工作室。一时间群情激愤，柳氏的股价犹如跳水一般直线下落，瞬间亏损1个亿。王林的身份也被扒出来，成了过街喊打的老鼠。往日的荣光不再焕发。等我知道这些时，已经是1个月以后了。这1个月，我忙着给江心找合适的眼角膜，还要忙着处理公司业务。因为人工智能 App 的爆火，公司的市值一路水涨船高，俨然成为电子信息领域的新星。我翻看文件时，柳家两姐妹带着王林闯了进来，短短1个月不见，她们就好像老了10岁。王林将娱乐新闻的头条拍在我桌上。江晨，你的手段也太下作了吧！我拿起一看，才知道发生了这么多事，但我面上不显，冷
声道：“这些事不是事实吗？”王林气得牙痒痒，但他不能在柳家姐妹面前崩坏形象，只能委屈地看向柳如烟。可柳如烟的目光一动不动地落在江晨的身上，眼里的情绪复杂难辨。王林摇摇柳如烟的手臂，急切道：“如烟，你说句话。”柳如烟眼里的浓雾散去，在王林期待的目光中说道：“你和白宁冰到底是什么关系？”王林脑子冒出一个问号，这话听着一点都不生气，反而醋意浓浓啊！我歪头看向柳如烟，嗤笑道：“我的事好像已经和你没关系了吧？”柳如烟呼吸一滞，眼眶有了温润的诗意。我不知道柳如烟为什么伤心，当然我也不想知道。我直接让保安将他们赶出去。王林急了，他的风评事业已经毁了，如果这件事再不解决，他真的要跌入人生谷底了。怒火烧上他的心头，愤恨地举起身旁的花瓶砸向我。看见即将向我飞来的花瓶，我下意识地抱头，瓷片破碎的声音在耳边响起，身上却没出现想象中的疼痛。我慢慢眨开眼，柳如烟替我挡下那花瓶，她倒在一片血泊中。我愣住了，她明明不喜欢我，为什么还要为我做到这个地步？良心和理智在不断撕扯着我。最后，我扛起柳如烟飞奔向救护车。病房里，柳如烟苍白着脸，执拗地去牵我的手。江晨真好，你又回到我身边了。我沉默着，没有把手抽回。我突然感受到门外有股强烈的视线，我转过头，白宁冰穿着病号服站在病房门口，触及目光的那一刻，他转身就走，没有一刻的犹豫。柳如烟像个胜利者，耀武扬威地翘起唇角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都准时给他送营养餐，晚上陪他解闷。平常的一日，我听到柳如雨不解地问柳如烟：“姐，你当时去挡花瓶时，我都吓了一大跳，为了江晨，你命都不要了。”柳如烟笑着，有手指点了点傻妹妹的头。我不卖下惨，江晨又怎么能回到身边呢？柳如雨恍然大悟，这江晨真的太好骗了。他们在那偷笑，我在门外笑。经过这些天的相处，我已经收集到柳如烟非法捐赠器官的证据，她以后要去监狱里笑了。等了一会，我提着食盒进门。江心在干什么？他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离开我，他该不会后悔死了，不敢接吧？我想起前几天江心羞涩地告诉我说，医院里有个女医生对她很好，每次做检查抽完血都会问她痛不痛，而且那个医生对她表白了，他们正在接触中。我扬起淡淡的笑容道：“他忙着干别的呢。”晚饭结束，我推着柳如烟去医院的小花园散，没想到在这看到独自赏樱的白宁冰，她因为长时间拍戏，累垮了身体，在医院休养。柳如烟的斗志一下就来了，她刻意大声道：“江晨，你还记得吗？当初我求婚时也是用的樱花哦。”我没有理会她，目光一动不动地落在白宁冰，显然已经听见了。她长长的睫毛眨眨，像蝴蝶的翅膀一样，尽显脆弱易碎。白宁冰不想在这待下去，她转身离开。在经过柳如烟身边时，她悄悄地伸出一只脚，这地上都是尖锐的粗石，白宁冰要是摔倒，一定会划破脸皮。她是演员，脸就是她的一切。柳如烟这是要把别人往死路上逼。在白宁冰即将摔倒时，我接住了她。柳如烟不悦地看向我们挨得极近的身姿。白宁冰，你这个女人居然敢勾引我老公！她抬起一巴掌就要扇去，我握住她的手腕，语气冰冷：“柳如烟，你最好适可而止。”说完，我抱着崴了脚的白宁冰离开，独留柳如烟一个人在身后无能狂怒。白宁冰是公众人物，为了隐私考虑，我将她放在角落的长椅上，随后给她掰正脚踝。痛不痛？到时候你记得每天都要擦药。算了算了，以你的记性，还是我提醒吧。我低头不断唠叨着，一滴两滴，滚烫的热泪落在我手背上，我顿时慌了，着急安慰：“怎么了？太痛了吗？”白宁冰摇头，睁着红彤彤的眼睛道：“江晨，你能不能别再喜欢柳如烟？能不能喜欢我？”我震惊地看向白宁冰，没想到他对我居然存着这样的心思去，我有些手足无措。白宁冰豁出去了，一把抱住我的腰道：“你要是不答应我，我就这样一直抱着你，让所有人都知道。”我心已经缠成一团乱麻，明明我轻而易举的就可以推开，但始终下不去手。那颗人工心脏也久违的剧烈跳动着，哒哒的金属声似乎要震破我的耳膜。我迟缓地意识到自己对白宁冰也有不清白的念头，于是我顺从自己的内心，握起她的手。我带白宁冰回病房时，看见柳如雨在和江心拉扯，江心怀里还护着一位医生。我刚打算上去帮忙，那位开始柔弱的医生挣开江心，然后火力全开，一句脏话也没有，将柳如雨对得哑口无言，狗血淋头。江晨，你们……赶来的柳如烟看到我和白宁冰十指相扣，满脸的不可置信。我坦然道：“我和宁冰在一起了，以后不要随便欺负她。”柳如烟目眦欲裂，整个人瞬间苍老10岁。之后我就再也没见过柳家两姐妹。我将收集到的证据交上去，之后的事由律师全权负责。柳家举全家之力，用钱用权才没让柳如烟进去。可这一件事让柳家再也爬不起。柳老爷知道这一切的祸事都是由王林引起时，他直接让王林遭受了重伤，成为一个彻底的废人。这些事都影响不到我，因为我的公司成了华国最大的计算机公司。他们巴结我还不急，我和合作伙伴应酬完从包厢里出来，耳边突然传来一声熟悉的救命！我偏头看去，居然是柳如烟在被几个老总灌酒。合作伙伴看我的震惊，解释道：“这几天因为孤儿院再加上非法捐赠器官的事，舆论的威力直接让柳氏集团濒临破产，所以不可一世的柳家大小姐只能出来陪客户喝酒谈业务。”我点点头，转身离开，手腕突然被人抓住。柳如烟看见了我，满脸泪痕的求我带她走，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我像她以前那样擦去她的眼泪，然后轻声说：“不好意思，嫌你脏。”随后一脚踢开她，头也不回的离开。听说柳如烟那晚遭受了极其残酷的对待，我一笑而过，继续给白宁冰准备水果。现在能动摇我内心的人只有她。江心的视力恢复后，和医生领了个证，日子过得美满幸福。而我和白宁冰没有结婚的打算，我们就想谈一辈子的恋爱，永远保持热恋。